我不明白，为什么罗杰宁愿儿子当海军，也不扶持他成为下一个海贼王呢？作为史无前例的海贼王，如果罗杰想让艾斯继承霸业，很明显，实力强大又重情重义的白胡子才是最佳人选。但罗杰偏偏选择了卡普临终托孤，不是白胡子不够强，而是卡普的背景太硬。作为800年来唯一知晓空白100年秘密的人，世界政府绝不会容忍他的血脉存在。如果将艾斯托付给雷利等船员，艾斯或许会成为技艺超群的年轻海贼，但更可能的是，在成年之前就被世界政府的特工发现并抹杀。更何况当时的他们面临和罗杰一样的窘境，艾斯跟着他们只会过上东躲西藏、刀尖舔血的生活，而白胡子是与罗杰齐名的大海贼，本身就是海军重点关注的目标。将艾斯托付给他，无异于将艾斯置于聚光灯下，即便白胡子海贼团再强，也终究跳不出被海军围剿的循环。反而卡普的身份是最完美的掩护，他只想用海军英雄的羽翼为儿子换取一个远离风暴的平凡未来，但命运却开了一个巨大的玩笑。一心希望艾斯远离大海的罗杰，间接造就了名震天下的火拳艾斯。父亲规划的安稳人生，终究敌不过流淌在血液里对自由的渴望。